小是谁？我。我他妈知道，刀不着，我能瞬移到他旁边刀吗？刚才那把，你们聊的也真是他妈逗。这盘我是好。我碰到那个 CXW，然后他跟我说安全距离，然后我就走开了，然后往上走，左边碰到那个，我不知道是什么颜色，好像是这个维尼的尸体，然后我踩了，从他身上走过去没什么反应，然后这跟就恐不惧是症那有点个像。杀手，然后我就报警了，我没之前没见过他，过了。啊，我发言啊，杨哥这个发言，他可能是不懂规矩啊。就是如果是专业杀手杀掉的尸体，你是看不到的，踩上去直接报警。但是你现在找到的是斑比的尸体，你就看到斑比那个名字下面有"找到了"三个字。啊，我个人觉得，先好吧，好吧，我也没什么信心，我上来就在哪个地方复活，反正就做了个任务，就没看到人，好吧，过了。我刚开始看见过那个陈希文，然后我就走了，然后我就一直在走，走着走着就有人就是报警了。我除了陈希文，其他人都我都没见过。我一直想找人，想跟那个大部队会合，然后就知道这么多了。KS 说吧KS 说话。KS 说话。对，就是跟那个太空狼人杀恐惧之间有点像这个。该在来了，刚去倒水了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没啥信息啊，我进去就跟他好人了，因为他出来就在那边不动，不太像一个狼，狼应该出来的话就会四处逛一逛找人啊，然后搜搜身份或者怎么样。他在那，然后他说他在仓库一点，想想好像没什么问题，然后后来遇到个谁忘了，遇到杰伦吗还是谁，我有点忘了，然后就这样，就是我们的过程，没其他的了，这样啊，过了啊。不是，是你们了。我出生地周围没人呀，然后我往上面，左地图左上方看，找那个画。我路过的时候看到两个，好像依稀好像是牛肉干和锤锤吧。然后我就，然后他们俩说了一句话说，说这个人肯定是个狼。我就站住了，保持了一个距离。我说你们说我是个狼，聊聊什么意思？然后他们说然后他们俩说我们俩是狼，你赶紧走吧。然后我就听到死讯了，就知道这么多，任务还没做，过了。我出生是跟 YJ 一起出生的，然后我们就分开走了。分开走了之后，我确实碰到了 Z，然后后来他往上走了，然后我往下走了，然后后来他报警了。然后我是一个带刀的好人啊，我是好人，然后有身份的那种。我准备等一下，有可能我不一定会投票，但是有可能我等一下会找 KS 聊一下。我觉得这人有点划水啊，不是很像好人，太划了，好吧，过了。别，他是好人，我们俩他应该没有作案事件。我出生以后就遇到他了，那个你看啊，现在外置位出了2刀，所以我跟他是不太能是双狼的。你要是带刀好怎人也么别两动刀 KS 呀？好吧。然后跟杰了个伦说，你看到的是我们俩，我们俩当时在刚私聊完，然后就遇到你了。你的身份我不能保，因为不确定你有没有作案时间，你是后来的。我觉得 Z 的偏好吧，因为他是报警的人，他不太像是刀的人。报警没有票，没人看。那待会儿我希望还是归一个票。陈希文跳了带刀好人。其实大宝的发言我觉得有点滑，说实话有点滑。但是不是，就是跟他之前拿好人不太像。但是不是呆呆鸟我也不确定。那个 Zard 最后把票归一下，我觉得跳过不是很好，因为你把好人坑排完了，你就在剩下的坑里同嘛，不是中立就是狼，对不对？啊，好人不太能跳过，跳过赢不了，我感觉啊，过了。我这儿没什么信息，我从出生就一直是一个人，没碰着人。
完事儿你们吧，我这儿确实是。不知道。到了。过了。这我要归票吗？这游戏。那个。你归你归。是不是我只知道那个。那个陈希文是好人啊，就是我跟他在那看了好久，然后他没过来叨我。我归谁都行吧。那我们小姑聊一下，那个我跟牛肉干互保了，大的保了陈希文，陈希文疑似像好人，然后我们把大宝先投了呗。好，为什么要投我、啊？好好，那就什么那就为什么没有为什么，就想要你的命。那出一个那就出大宝吧。排坑也没办法呀。你要这么玩 ，KS 你呆呆鸟吧。他已经开始玩了，那我就呆呆鸟吧，就想要你的病，今天怎么着了吧，大宝？哎呀，哎，哥们儿赢了，哥们儿呆呆鸟，真的假的？这么牛逼吗？给自己来一票。我没有投你，我没有投你，给自己来一票。我投了他。哎。啊？哎，给自己来一票。这么牛逼，我操！啊！大宝嗅到了。大宝这发言好像也没有那么想扛推啊。真的假的？这陈希文，我跟你说一下，我跟你说一下，随便搞一个吧。我来来下来，陈希文，随便搞一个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操！我跟你说一下我身份啊。就刚刚就刚。Hello Hello， 哎来来来来。不，他是陈希文说随便搞一个，你们怎么都敢去啊？陈希文刚才说了就随便搞一下。我们互保。我想一想啊，咱们怎么打？咱们怎么打？等一下。我不知道啊。你没有。哎哎，这个逼谁在他妈几乎当面吃人？锤锤，另外一个，那怎么弄啊？怎么这么多人呢？哎呦喂，锤这个锤锤，什么意思啊？天天的就鹈鹕锤锤，什么意思？锤锤，当着我们800万个人的面就吃硬吃，什么意思？质疑我的势力？但是大家就可以发言，就说一个字儿过啊！目睹这一现场的人就说，然后我们就把。简直是无法无天了，投死他过。我觉得上把歪哥特别滑，这把我就保持距离盯着歪哥，然后我就撞到了你们，歪哥没有作案时间，过。啊，就投锤锤呗，他面吃，那叫面刀，他这面吃陈希文。我变一变啊，首先我是一个鹈鹕，我可以帮你们吃狼，你们要盘一盘现在还有几狼，对不对？现在出我可能不是那么好道理。过了，完了，我手滑点到我自己了。不留着他，帮我们吃狼你也想。他也是不知道要出谁了，随便吃呗。刚开始这游戏好像没有什么特别。锤锤要去一个更好的地方。你跟着绑的好了，你跟着绑的好了。我这里你们坐着看到对面啊。这边是专业杀手啊，有啊，大疯了。我就说有点像狼的感觉。谁？我故意让狼赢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发言不能赢。我他妈的有点难受。你们为啥就把大宝给投了呀？他干嘛了？为什么要出大宝啊？我没懂。发言不是好人。哎，大宝你先玩，我要去弄点东西吃，晚上没吃饭。哦哦，懂了懂了懂了，拜拜。懂了是什么意思？PS 你把人家气走了，太菜了 PS。